被动技能大铁罐对目标造成的每一次伤害会对对方叠加一层压制印记，持续3秒。每一层压制印记可以提高大铁罐8%的普攻伤害，印记最多可以叠加10层，也就是最多可以提高80%的普攻伤害。一技能在5秒内，大铁罐对周围的目标发射12枚导弹造成伤害，所以可以用一技能加普攻的方式快速叠加大铁罐的被动。二技能大铁罐获得护盾，并且获得加速效果，再按一次会把范围内离自己最近的目标扔向指定的地点。二技能也是可以扔己方单位的，对砸中的目标会造成短暂眩晕的效果。在遇到坑逼的时候，还可以这样、这样，或者这样，还有这样。大招大铁罐锁定敌方英雄，短暂蓄力后下去冲锋，并且造成眩晕，击退目标身边的英雄，并造成范围伤害。连招顺序先开启二技能加速，然后大招冲过去，把敌方英雄扔到队友面前或者塔里，然后开启一技能追着打就可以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大铁罐应该带的辉姬和天赋。首推打野，不过打野辉姬至少30级，否则就跳过这段话。大铁罐是一个为 gank 而生的英雄，你一定要前期抓人打开局面，不然后期可能会比较乏力。那么打野这个位置是最适合 gank 的。如果中路是哈利或者神乐这种需要吃中路两边野怪的，那你就去边路刷半野就可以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天赋应该点什么。因为辉姬等级的高低影响了天赋点的多少，只有一个辉姬达到45级才能解锁全部的7点天赋，所以说如果你辉姬低于45级是不能够点满的，所以优先点最下面那一行的天赋，这是最重要的。大铁罐推荐带野性之力，可以增强减速效果，造成真实伤害，增加你的 gank 成功率。这个天赋应该是辉姬等级30级才能解锁的，所以说你至少要30级的打野辉姬。因为大铁罐是没有减速技能的，虽然你可以把别人扔过来，但是那个可以扔的范围其实是很小的，你要靠得很近才能扔。虽然你可以大招冲过去，但是大招是有后摇的，没有减速技能你可能会很难受，很有可能扔不到人。前面两行推荐点打野，增加打野伤害，还有博学减少猎杀的冷却时间。这次更新猎杀 CD 从30秒增加到了35秒，所以说这个博学还是蛮重要的。第二个推荐的是战士辉姬，不过辉姬等级必须高于40，否则跳过这段话。因为我们要用到40级才能解锁的天赋致残打击，技能命中有减速效果。前面两行呢就点物理攻击和物理穿透，这没什么可说的。那么既没有30级的打野，也没有40级的战士的新人玩家该怎么办呢？那就只能点物理天赋带火力全开，能增加大铁罐的伤害。前面两行点百搭的生命值上限和物理攻击。所以大铁罐的辉姬天赋首推30级的打野，次推40级的战士，如果都没有，那就只能用物理了。说完辉姬和天赋，我们来看一下装备。这一次的大铁罐呢，不仅要带猎杀技能，要带打野的天赋和辉姬，不仅要出小打野刀，还要做出大打野刀。因为在这次更新之后，大打野刀的总体价格便宜了，下降了200-300块，所以是非常值得的。而且你既然点了那个打野的天赋，那么后期小打野刀肯定是不能卖掉了。那么你既然不卖掉，还不如合成大的打野刀，不然你一个小打野刀放在那边干嘛呢？那么最适合大铁罐的打野刀一定是猛禽弯刀，它可以给大铁罐带来30点物理攻击力，然后15点物理穿透，然后什么增加野怪伤害的这些就不用我说了，然后还可以给对方减70%速度，再加上天赋的20%。我不知道怎么算的，是70%的20%加起来84%呢，还是直接加上20%能够达到90%呢？反正都是一个很高额的减速，我这里也研究不出来，就没必要去研究了。然后还可以造成少量真实伤害，再配合上天赋的那个什么200点到300点真实伤害，这个伤害还是很可观的。等打野刀做出来之后呢，就做鞋子，有3种鞋子推荐，其实就2种，一种是防御鞋嘛，物理鞋和魔抗鞋，所以你挑看对面阵容，还有一种就是神速鞋，便宜，然后增加游走的效率。然后第三件装备做狩猎之击，这件装备的被动效果非常契合大铁罐的一技能，可以追着别人打。然后第四件装备呢是一个可选装备，如果顺风你就做嗜血绿斧增加续航效果，如果是逆风对面有非常强的这个物理攻击，那就做魔王降临，如果对面有非常强的这个法身，那就做一件魔抗的装备。第五件做赤军魔影，因为你是要冲进人群中然后把对面脆皮扔回来的，所以说你可能会受到大量的伤害，有一个这个盾来保护一下还是挺不错的。最后一件呢就做绝望刀锋，大幅提高大铁罐的伤害，如果非常逆风你也可以做肉装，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做攻击装。因为你要记住你是一个爆发，它上面定位写的是爆发突进，很多不了解这个英雄的人啊，没有进去这个英雄面板点开来看看的人，他可能会以为他是一个坦克啊，因为他长得就像一个坦克嘛，但他其实的爆发伤害是很高的，那么你就一定要对得起他这个爆发的这个名号，所以做绝望刀锋能大幅提高他的爆发伤害。
Hello，大家好，我是一范，好久不见。上一周停更了一周，其实是有原因的，因为听说这个开发者更新了，那个天赋要增加了嘛，我就想等着新天赋出来了再一起出，不然的话前面再出一个新的英雄，那个英雄就讲不到他的天赋了，对吧？第二个原因就是我实在是太忙了。其实呢，上一周我是有准备录一个英雄的，想录一个坦克英雄，因为坦克英雄和那个关联辉记的天赋的关联度可能不是特别大，我想录的那个英雄是那个释迦夺卡迦，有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这个英雄，就是那个大招可以跳下去的那个，名字非常难念，我想录一个冷门坦克的，为什么呢？因为热门的坦克什么熊猫大叔你可能抢不到，对吧？想录一个冷门的坦克。结果录的我是心力憔悴啊，打了好几把，就是打不出素材来，实在是带不动队友。然后呢，排位还掉了好几颗星，最后毅然决然的决定不录了，停更一周，停更停更停更，对外宣称是要等新天赋出来，对吧？不过我内心也真的是这么想的，所以呢，还希望能够取得大家的原谅。我最近呢，因为比较忙，也没怎么打游戏，只有在录视频的时候才打游戏，段位也没有变化。本来快上到11去了，录了几波那个释迦夺卡迦的那个英雄又掉回来了，很烦。所以说这场排位的视频的段位还在12。这次更新不仅更新了天赋，还更新了两个英雄，一个就是这个大铁罐啊，我现在正在做这个英雄。第二个呢就是贝恩重做了，看起来变强了一点。我也用贝恩玩了几把，感觉不是特别的强，没有这个大铁罐 bug，可能是我没有找到贝恩的正确打开方式。我觉得贝恩还是非常吃那个战士40级的那个技能减速的那个辉记了，不然大招没有减速粘不住人。虽然他那个大招是可以跟着人走的，但是如果你跑得快，他是可以就是逃脱那个大招的范围的，所以就很难受。所以我觉得，虽然贝恩改版了，但是他的定位还是很难受。你说出肉吧，他又没有足够的控制技能，肯定是不能出肉的。如果你出半肉吧，感觉伤害又不是很高，然后也没有控制效果，因为我没有那个战士40级的辉记嘛。如果你做攻速暴击流呢，对吧？因为他的那个蟹钳炮改版了，可以让他那个就是不断的刷新他的被动技能。但是如果你做攻速暴击流的话，你没有突进技能，不像什么赵云、狼人有能够贴到脸上去。等你走到别人脆皮脸上，他已经把你打得快死了，你这攻速暴击还有什么意义呢？不过由于二技能的改版，他那个抓人的效率还是可以的，但是他抓人的效率再怎么强，也不可能强过大铁罐。所以说对这个新版的贝恩，容我再研究研究，看看我能不能开发出他的什么好的打法啊！如果有什么自己见解的小伙伴，也可以在评论里面告诉我。还有一个事情就是最近天赋不是更新了嘛？然后前几期的英雄是没有天赋的嘛，然后我就把每个英雄需要出的什么装备啊、推荐位置啊、然后技能啊、辉技啊、天赋啊，全部写在那个视频下方那个介绍栏里面了。前面的12期英雄全部补上了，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以后每一个英雄我都会把基本信息放在这个介绍栏里。别的废话不多说了，让我们来看一下这期大铁罐这个英雄。怎么在前期打开局势？怎么摔烂别人，把别人打出阴影？那么我们这一把的这个中路是和我双排的，这米洛小哥哥，他用的是这个古尔德，他是不需要就是打旁边野的，所以说我就把这个 buff 给吃掉了。他现在过来帮我打个野，其实我的打野是非常快的，他不帮我放这个 AOE，我的速度非常快。不过他帮我，我肯定能更快打完。一个神箭直接收掉啊！他的这个兵线还一个都没吃，我就是往中路看一波，看看能不能直接抓个人。对面也是，好像开始对面中路两个人直接把那个兵给清掉了，我们就去对面野怪打个野，开启一技能，然后开启平 A。你们可以看我现在一个人打这个野的速度是非常之快的，再个平 A 直接把这个野怪收掉。对面两个人来抓这个我们的中单了，过去帮忙，直接开启二技能加速，把一个人扔回来，直接开启一技能点，再点，还再一下塔，可以帮这个中单直接把他一血拿掉。所以他的 gank 成功率是非常高的，可以把人直接扔到塔里面，特别是这个中路，因为中路的路线非常短。你看对面的剑锋已经非常的无奈了，我现在已经到4级了，去看下路看一波能不能搞个事情。但是下路已经把塔推进去了，人可能已经走了，那我们就不管，打一下这个钱多多。然后看我这个打钱多多速度是非常快的。哎，你这个，
人不厚道，我帮了。可以可以，好吧，没关系，我们接着去对面这个野区清野。刚刚那个剪刀都被我的队友抢走了，他上去敲这个，我看一下血量还挺多的，我才不去帮你呢。啊，这里有个贝恩，直接上去把他扔出去，然后开大招，然后开启一技能直接打他，估计要死。古尔德晕中了啊，直接把这个贝恩也收掉。贝恩根本没发生什么情况，被我撞了一下，直接就已经差不多了。啊，我现在已经等级是领先了一个很多的样子了。你看古尔德现在是四级，我已经五级了。去上路再看一下，这上路刚刚这个米亚这个版本真的是挺弱的，他现在被杀了。我去看这个剑锋，二技能开起来，人还想追啊。啊，追不上，算了算了，我刚刚大招还差几秒，可能在草丛里等一会儿，过一会儿再上去，他们可能就死了。哎，古尔德想去对面野区搞好事情，看这边有个李顺成，看一下，现在没什么机会，这个李顺成满血的，不能就这么贸然冲打。哎，中路好像有机会，这里有个剑锋，看一下，开启二技能加速，大招直接冲过去，然后扔回来，然后开启一技能 ，A， 哎，可以，他一个二技能残血让他跑了。啊，这里一个熊猫还想来搞我，你才三级，连四级都没有，他又被晕中了一下。我们往后撤一波，去回去打一个 buff。好，现在大招没有，大招这个大罐子不是大罐，大铁罐还是挺依赖大招的。如果没有大招，他就是大招是他唯一的突进技能嘛，不然你二技能靠不近。开启二技能看一下，把一个人扔回来，就是他，哎，就但是这个扎斯克的这个炮台有点痛。还是没办法，因为贝恩他没有打我嘛，所以塔是不会打他的，塔会优先攻击那个炮台，那比较烦。我这一波被那个扎斯克的炮台搞得有点烦。啊，这个英雄他其实是可以把扎斯克的炮台扔掉的，因为扎斯克的炮台和他如果离开了一段距离的话就没有用了，就会自动消失，所以说这个还是蛮 bug。 这里有个剑锋，我们看一下，一技能开起来，闪现 A 一下，啊，把这熊猫扔回来，大招直接开上去，啊，把这个熊猫也收掉。一套连招行云流水，你就在塔下给我晕着吧。瑞塔开启大招，我们一技能追上去，又杀死一个。这个开启二技能，刚刚没点到吗？我可以看一下二技能加速，然后把它扔回来，再开启一技能 A 啊，又收掉一个剑锋的人头，然后接着把这个野清一下。好，我们现在看一下上路有个李正成，赶快过去帮忙啊，不用帮忙，现在反正过去。一个洛丽塔也在跟我，二技能追过去，扔回来。一技能追着打，开启大招再点一下，嘣，再一下啊，把这个李顺成也杀掉，杀人如麻。你这个英雄就是不停的gank，不停的抓人，然后你就发现这个游戏非常的简单。啊，这里有个野，打一下，一技能开起来，一个惩戒，大概两秒钟不到就把这个收了。有个熊猫，开启二技能扔他一下，哎，他开启了滚，啊，不过基本上没滚到我。你还要跟我打吗？那我不怕，你开启一技能直接跟你平 A， 我这个普攻伤害加强的非常高。看一下二技能追上去，能不能追上？直接大招开起来，丢一下，根本不需要丢了，直接把这个熊猫平 A 还是一技能直接把它收掉。好，我现在其实已经是打开了局面了，现在是一个8-3人头比，我个人拿了5个人头，2个助攻，赚了全队7%的这个人头比。啊，我现在回家回波兰，现在又状态不满了，开启二技能加速跑过来，对面在中路集中，好像想搞什么事情。哎，这个米娅在打这个 buff。buff 是我的，怎么能给你呢？怎么没有套套上路多不安全？一个惩戒把套套收掉，然后接着去，对面中路好像人不在了，去在那边去守他们上路。一个洛丽塔在偷塔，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事情可以搞。中路先把中路这个兵清一下吧，加两下。我们配合这个古尔德 AOE 清兵速度也是非常快的。好，对面这个下路有个剑锋在，过去看一下。我觉得这个剑锋要被我们围歼了。好，看一下从哪里插入比较合适。二技能直接越塔插入，然后把它扔出来，再开启一技能啊，直接把这个剑锋收掉，真的是可怜啊。这里有个熊猫，看看他们还想不想打。我现在是没有大招的，不过没关系，我可以二技能加速过去把一个人扔过来，看一下他们非常的和谐啊，感觉没有扔到人。我们的古尔德被这个扎斯克收掉了啊，不过没关系，我们往后退一波。我现在大招再过3秒，还是熊猫知道我在这，没关系，直接把你扔过来，开启大招撞一下，一个惩戒直接把这个熊猫收掉。啊，这个他的盾牌挡了很多伤害，可能是挡不了这个炮台伤害吧，好像刚刚好像没挡住，不过这个我不关心，直接二技能开起来。这里还有个贝恩直接扔过来，一技能开始加速，又把这个贝恩收掉。小子你还在我前面忘吗？我大招再6秒5秒4秒3秒就好了。这里李正成直接大招二技能开起来，
大招推过去，然后就接着你普通攻击一下两下。我刚二技能时间过啊，洛丽塔直接把这女真人开掉，还有一个扎斯克二技能追上去，一技能开起来把他扔回来，再接打孔。你看我这伤害，哎，简直就是可怕。好，把这刚刚这一路的人头一路全部收掉，好像五个人还四个人，反正都死了吧。啊，这个剑锋是第一个死的，他现在已经复活到上路去了。我们现在回波家啊，蓝条不够了。这英雄还是挺耗蓝的，但是你只要就是合理打野，哇，打两三波团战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所以什么统御顺盾啊，这个我觉得没有必要出，因为统御顺盾这个东西呢，它只加物理防御和蓝条，还有冷却缩减，它是不加生命值的，也不加攻击力，就又非常脆，又伤害又不高，哇，就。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波，直接大招开起来，大中这个贝恩，然后二技能粘上去推回来，然后 AA 啊，就很简单把这个贝恩也收掉。我们接着说，因为阿尔法他干什么事情都要放技能，我这个是不太需要，他只要追人的时候把他推一推，然后普攻也可以打很多伤害。然后看一下这个熊猫，二技能追上去扔回来，一技能追柔，能不能把这个熊猫直接收掉？啊，他跳走了，他这回学乖了，知道打不过我。然后看一下这里有个扎斯克，大招直接开起来撞到，直接被米娅收掉了，把这个推回来，一拳杀死这个李胜成，再追这个剑锋，一个惩戒，再一个平 A 把这个剑锋也杀掉，拿不到一波双杀。然后我们接着上去把这个上路塔推了，然后有个贝恩，不过没关系，我就站着跟你 A 也无所谓的，你又打不死我，我看我非常弱啊，直接二拳开起来，有个熊猫算了，因为我刚刚二技能没好嘛，如果二技能好了，我直接把那个，对吧，大招直接开起来，二技能推一下，一技能再追，这个贝恩还想上，直接被这个古尔给收掉，还是个熊猫，能不能直接杀死，再 A 一下啊，被这个洛丽塔拿掉人头。我刚刚为什么不直接大招冲上去，因为我二技能刚刚没好，如果刚刚二技能好了，就直接把扔回来，他这个贝恩其实是可以逃走的，他没想，但是他还是想跟我打，那没有办法了，对吧，休怪我手下无情。现在暂时没什么事，就赶快去打野再发育一波，回来的我将会更加的强壮。这个我们这边 buff 刷新了，来收一下，开启一技能，这个米娅又来跟我抢，我现在没有惩戒，看看谁能打到这个 buff 呢，一下把他抬起来啊，还是好像给他了，不过没关系，无所谓，我现在回波家吧，其实无所谓，蓝条还是挺多，但是好像没什么事情，就回波家把状态补得更满嘛。我开启二技能跑出来，哎，草丛里有个小熊猫，开启二技能加速，这都不用开大招，直接扔回来，一技能对人点，他滚了过来，哎，啊，开始 K 死，被我导弹直接杀，一个大招开起来，你闪现没用，直接把这个扎斯克收掉，还有一个李胜成被米娅点死，把这个贝恩扔回来，贝恩也死，好，一瞬间四个人瞬间归西，这个我大招极限距离大中了扎斯克，然后他好像还接了个闪现还是什么东西，反正逃得挺远的，但是还是被我大招锁定了，啊，直接收掉，这里还有个剑锋，你还想搞我，大招直接开过来扔出去，哎，你还想守塔吗，啊，直接一个国外的二技能把他收掉。好，现在可能还不能一波，因为对面已经陆陆续续复活了，不过我们可以压在水晶前面打他们，对吧，找个机会他们就都可以死，哎，他把我推了进来，不过应该死不掉啊，对我仇恨值很高嘛，再打我一下，我这个他们打不动我，但是这个塔还是打动我，毕竟我是个小脆皮，啊，我现在这个就没什么作用了，我现在二技能没有，冲进去也没什么用，然后又被这个好像是被扎斯克炮台消耗了一波，有点烦躁，还要回去打一波野补一点血，剩下事情就交给队友了，我的责任呢就是前期把他们带起来吧，后期我最多只能起到一个开团的作用，伤害什么的肯定不是我所能打的了，你如果越往后期越没有结束这场战斗，你就要把装备往肉装出，不然的话你因为后面大家会晚点都五个人抱团，这时候你冲进去可能就出不来了啊，所以一定要前期带走节奏，直接把他们全部打崩，这样才是这个英雄的道理啊。这个熊猫又开始滚我，不过就没有滚到我，我看一下大招直接开起来，叫你滚我，一技能再直接一个平 A 把这个熊猫收掉，开启二技能把这个贝恩又扔出来，接着他普通攻击啊，好，可以在这个古尔德的一个大招配合下把这个贝恩也收掉了。我们再看一波他们还有没有人活着，一个剑锋活着扔出来，我都不想点这个塔，把这个剑锋也收掉，然后应该是小兵把这个塔给打爆了，那么我们这一场也在我的疯狂 gank 之下获得了胜利。这场比赛呢我还没有死过，虽然说看起来局势非常顺风，看起来好像是个虐菜局，但它其实是我一手打出来的，是我自己把节奏一点点带起来的。不过呢，你们如果觉得顺风局没过瘾没关系啊，我打一把逆风局给你们看看。好，这次吧看看能不能给大家打一把逆风局。
啊，这把是一把三排，除了我们的密勒小哥哥之外，还有我们战队的法师大神瓦神乐，什么小法师，还有哈利都玩得很强，是我们就是我们五楼的这个枫叶啊，但是这是他的小号，他的大号已经上传奇配上神话去了，好现在20几颗星吧，嗯，他这个小号可能没什么英雄，不知道，我看一下他把熊猫给搬掉了，主要是他可能还是想玩神乐了。看一下对面搬什么，对面搬凡尼，哎，这有点烦啊。那我想一下，我选蓝色还选神乐呢，还是就选大铁罐呢？我看一下，看一下枫叶怎么说，等一下他要说什么。如果他不说的话，我就随便选一个了。等一下队友，想一下，还是想选蓝色，选蓝色啊。枫叶说了他选自己的，因为他可能没有英雄换嘛，我就选蓝色洛特吧，把神乐可能就给对面了。这把就打兰斯洛特吧，大铁罐我们下一期再录。啊，对面选英雄。啊，果然对面把神乐拿了，啊，对面把小法师也拿了，我感觉枫叶没有英雄可以玩了。我看一下队友会选什么，哎，米洛直接拿出了大铁罐，那行，那我这期还是能录大铁罐的，让米洛玩一下兰斯就可以了。虽然说他兰斯好像就玩了两三把。没关系吧，我们这不是要打逆分级吗？这个非常符合我的需求，是吧？拿出李顺成，米罗关心的问了一下枫叶：“你还用别的法师用吗？”我看一下对面会选什么 ，Ruby， 啊 ，Ruby 有点烦，不过没关系啊，我对我的操作有非常大的自信。你看看四楼会选什么？哎，四楼，10秒、9秒、8秒。哎，选出了个剑锋啊！这个天赋增强了之后，那个剑锋还是挺强的。枫叶说有尤朵拉，哎，感觉不太稳啊。没关系，如果他玩什么神乐、哈利这种东西，米洛说辣眼睛。可以可以，没关系，他选尤朵拉我刚好就可以打野位置，不然他选神乐什么小矮子我就得去边路扮演了，不舒服啊。我还是喜欢把所有野怪都吃完，对吧？我率先到达四级还是能把别人抓爆的，没关系没关系，无所谓的，来跟他们说一下。哦，刚刚说到那个剑锋啊，他那个天赋刺客天赋里面有个什么孤立无援，就是说如果单杀一个人，就是周围没有目标，伤害会增加。这个天赋是最适合剑锋，我觉得本来剑锋前期伤害不够，有了这个天赋之后，啊，他上回我玩了一把什么东西，玩了一个小脆皮，反正他一个大招过来，我基本上就没血了。他当时只出了半件装备，啊，一件装备没那么夸张，半件，一件装备。要知道以前的剑锋伤害是没有这么高的，所以说现在剑锋相当于是一个增强。然后射手呢感觉就更弱了，为什么？因为射手的天赋刚出来，大家挥技最多也就十几级，对吧？超过20级的都非常少，那就相当于射手的挥技根本不能用，射手只能用什么刺客或者别的东西。那像射手的像刺客的一些什么天赋啊，对于射手来说就不是特别的有用，就相当于射手在这版本更弱。不过等过一阵子射手的这个挥技大家攒够了可能就厉害了。我感觉射手的那个射手这个天赋的那个40级的挥技还是挺有用的，好像是可以有几率减少对面90%的移动速度，相当于自带一个红 buff。 这个游戏没有红 buff 呢，就相当于这个天赋自带一个红 buff， 非常舒服。他们两个好像都没带天赋，没关系啊，我们站在这边打算打一个野，这边没有这个古尔德帮我们可以看一下他一个人开一个这个野怪速度是怎么样的，直接开一技能，先打这个大野怪好了。好，差不多了，血量一个惩戒收掉啊，还有一个小东西，再开一技能两下，这绝对是最快的，你们绝对找不到第二个打野英雄这个有他的这个打野速度快。我们再开起来打一下这个，哎，这个也被这个卢比反掉了，这个卢比还挺会玩的。我们看一下去对面搞波事情，我们先因为现在也都被吃掉了嘛，我中路也不可能去吃尤朵拉经济，我就去对面也去打
啊，吃这个小野。对面剑锋，哎，有个卢比，我没关系，我看一下，还是把这个东西给吃掉。往下看一下能不能抓一波人。啊，这个人马在那边迂回，剑锋，我看一下有没有机会。啊，今天直接开过去，能不能抓到？哎，剑锋没抓到，这个把这个卢比靠过来，这个卢比才一级。啊，人马的那个范围也跟上，减速跟上，那这个卢比已经被我们收掉。啊，继续把打这个钱多多一个惩戒收掉。好，现在已经三级半了，马上就到四级。对面这个神乐压的尤多拉比较惨，肯定是打不过的，我看能不能过去帮个忙。啊，二技能开起来过去啊，神乐已经四级了，我的天，大，哎，有点难受，刚刚被他晕了一下，然后他就，哎，我的天，被神乐秀了一波，我没有四级啊，如果有四级的话就好办一点，但是刚刚我本来想把他扔过去嘛。但是他被我被他晕了一下，然后他就跑出我的范围了。所以说，碰到这些多位移又有多段控制的英雄，像神乐还有这种卢比啊，都是大铁罐比较难受的英雄。那刚刚人马来帮我搞了一波，也没什么事情。好，我现在四级了，君子报仇十年不晚。刚刚可能带了一波节奏，让尤多拉死掉了啊，没关系，我们来这里看一下，对面好像。打起来了，赶快过去，这个也就不管了，直接跑过去。看一下二技能，先等一会儿再开，我过去冷却时间就没了啊！就神乐二技能直接开过去，扔不回来啊！他能直接跳到伞里，所以这个扔的根本没什么用。然后就是讨厌这种神乐，这种英雄就抓不到，没有办法。哎呀，算了，不来抓这个神乐了。看一下上路，哎，两个人赶快过去帮一忙，感觉能收个人头什么的，给我们的蓝斯洛特发个进攻信号。开启二技能追啊！啊，他们好像意识到了危机，就小法师大招按啊过去，但是我二技能已经，哎，我现在没有还没有这个惩戒啊，我刚刚是买了两把小刀，就是哎突然买了两把小刀，没有把那个小打野刀做出来，有点烦。如果有个惩戒，他刚刚已经死了，啊，手快了，刚刚就买装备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这点，一定要先把那个750块还是780块小打野刀做出来。这样才能提高你的gank成功率，啊！现在过来先把这个野打一下。刚刚那两个人危机意识还是挺强的，明明在压一个蓝斯，他看见蓝斯突然凶起来了，是吧？也有可能是兵清完了，所以走了。具体什么情况，我也不会读心术。我们就把这个野打一下。我现在打野速度还是很快的，现在是一杠二拿了一个助攻，看一下去对面野区看一看有什么事情。啊，有个狼人，他残血的，我直接过去。大招，然后把他扔回来，扔，哎，他直接开个加速跑了，哎，这波有点愚蠢啊！刚刚我以为大招过去直接把他扔出来，因为我上局的吧，16杀0死，打得太顺了，太膨胀了，哇，然后就有点烦啊。不过没关系，君子报仇十年不晚，你这小法师给我等着，这个狼人你也给我等着。啊，这个我们蓝斯被卢比杀啊，没谁被杀了，是啊，是人马被杀了，这个蓝斯估计要死啊，没有办法，我们去守一波塔。哎，两个残血，那你们应该死了。二技能开过去，大招冲上去啊，嘣，一个惩戒啊，直接把这个狼人烧掉，看还能不能杀这个剑锋。追啊，我现在3秒2秒，二技能马上好了啊，开启二技能，叫哎。啊，这个基克洛普斯大招来的真是时候，哪里出来的？我的天！啊，这里有个卢比，有点烦。啊，这神乐去抱着尤朵拉，我估计尤朵拉要死了，我过不去。我看一下这个卢比能不能搞一波。好的，啊，扔不到，他跑得太快了，一个技能放一下一段位移，我感觉我也要死。等一下，这人马过来帮忙了，那么没关系，我们先换掉一个，把这，啊，我们可以把这个卢比杀掉，再大招，嗯，还是不行，大招估计打中也死不掉。这个小法师这个大招什么时候来的？我都没看见他，突然一个大招就被一个大招标记锁定了，哎，有点烦。这波还好，还好，还好。二换二吧，二换二还是三换二？没看仔细，反正应该没有很亏。但是我们现在人头比3-8，我拿了其中有两个，刚刚一波一个收残血的一个，还有刚刚上面把卢比换掉的一波。好，我们接着去打一个野。啊，对面好像中路又干了起来，我们先不着急，先把这个野打一下。我们这个打野速度还是挺快的，惩戒一下，人马已经死了，不能撑一会儿吧？哎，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机会，感觉没什么机会，那赶紧上路
看一波，上路清个兵，他们中路应该也是撤退了。我们的蓝斯洛特还是很理智的，不可能上去一个人去打好几个。不过他们好像越塔要杀这个蓝斯洛特，看一下应该没什么问题。想要越塔杀一个蓝斯洛特还是比较难的，毕竟有两个无敌在。他把这个小兵清一下。好，现在过去，我现在经济也不是很高，对面经济已经起来了，赶快打个钱多多。承接两下三下，我打这个钱多多大概也就花了3秒钟左右的时间。中路先不管，我们去把上路兵线带一带，因为我现在过去可能来不及，看看能不能把这个上路塔推得掉。哎，这个神乐已经把这人马杀掉，看看他们要崩，我还是守下去中路塔吧。对面这个，哎，我们蓝斯也死了，算了算了，回来回来回来，看这边守一波，这个剑锋肯定要回来守塔，看能不能阴他一波。中路肯定守不住了，看一下这剑锋。啊，果然来了，阿吉丹开起来，大招拱上去，然后追上阿吉丹拉回来，啊，直接把他剑锋死掉，我们的上路塔也给带掉。那这一波，啊，他们也就破了一个塔，把我们的杀了4个人，应该是四个人都死了，人马是应该已经复活了。不过我们也没有办法，我们现在过去中路看一波，能不能把这个奥塔守下来，这样我们就不是特别亏。毕竟我也杀了剑锋，这个人马又直接一个人上去了，不知道干什么的，不过他也没死，或者。有个卢比直接大招砸过去，阿吉丹扔回来，这个卢比应该可以死了。再带他，哎，那可以把这卢比死了。不过，哇，这神乐伤害真的高，我的天！啊，神乐，可以，神乐已经5500了。哦，我们的枫叶小哥哥已经0-4了啊，没关系，他英雄压制了，没有办法，他没有英雄玩，只能用这个尤朵拉苦非常难受的跟这个神乐苦苦的支撑着。嗯，不怪他。啊，这个海格勒斯说发育，对，确实要发育，你也知道要发育，刚一个人上去干4个人，真的是很自信啊。好，我终于复活了，又是一条好汉啊。那个看一下这个野怪应该在吧，过去打一个 buff。 我们这边除了蓝斯就是我，哎，这个狼人过去啊，还有个小法师，算了，回来回来回来，他们打了我几下就打掉一层护盾啊，没什么事啊。他们把这个野怪拉出去了啊，有3个人，算了算了，走走走，刚刚还2个人，一个人马，这个大招开的很诡异啊，这开什么呢？我们先把这个野收一下啊，狩猎之鱼出来了，过去人马好像又上去搞事情了啊，没关系，大招直接开起来，撞了一个不知道是谁，把人扔回来啊，把这个卢比杀掉，又打不了了，我们都是一堆残血啊，蓝斯洛特也死了，人马最先死的，他可能又一个人上去，不知道去打谁了。好，我们看一下这波有个剑锋残血，而且呢开上去追，能不能追到？他一个位移直接跑走了，那没办法，那我们还是看一下啊，这里有个小法师还想干什么，我这波能这个塔感觉守不太住啊，靠我一个人现在血量还是非常脆，神了一个1315我就死。哎，这小法师直接大招开起来，走走走走走走走啊，盯了我一下，他好像连我的护盾都没打掉吧啊，可以，我这个出的魔抗鞋还是出的挺对的啊，直接开启二技能去把上路的兵清一下，不然上路塔要没，不知道能不能赶上，感觉到的时候已经满了。不，李顺成乘着船的速度还是可以的啊，可以把这个塔守下来了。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接着发育去，把小野打一下。我现在经济是5100，对面省了6600还是6800，有点烦，先提前出这个这个赤金魔影，因为他带魔抗的那个什么吸血刀就不要出了。这边3个人，走走走走，本来还想一个惩戒抢一下，3个人别做梦了，肯定抢不到的。好，我们回到中路，看看能不能把中路的线带一下，不知道那个神乐在哪里啊，这个剑锋在这边，算了算了，看一下，哎，对面都在上路，没关系，那我就打这个剑锋，一个大招直接冲上去把他扔出来啊，就在打他应该可以死掉，再 A 一下、啊、我的天，他赤金魔影已经做出来一个套套套出来了啊，套套还是很安全的对吧，扎不破这个套套，有点坚硬 啊我们的人马又死了，不知道怎么死的啊，不管他，看看能不能把中路偷个塔，他们都在上路，尤朵拉和蓝斯在下路、有个狼人来了，过去搞一波，看能不能搞他一下，再扔一下、哎、小法师来了，赶快跑赶快跑跑跑跑跑啊！他开个二技能你又追不上我的，啊，这里有卢比很烦、啊、还是哎追不上的烦啊，这里有个神乐，大招开起来，能不能扔一下啊？他又逃出去了，哎，又被勾、啊、感觉要死，能不能逃一波，走位躲一下、啊、没办法，他们这个减速太烦了啊，又被秀了一波，不过有好消息，我们的蓝斯和尤朵拉把对面的高地塔给投掉了。
哎，快看快看，我们的人马开启了大招，就想干这个神乐。神乐一个安静的在点塔，根本不想理他。他又在后面晃了一波，这个神乐有没有机会呢？啊，感觉没什么机会。他这开着奥技能，接着想追上去，又晕了一下，路比又被拉了回来，又被拉了过去。神乐又一个闪，啊，把这个人马给收掉了。我们队里这个人马，他可能是负责搞笑的。你看，我们的米洛小哥哥也发出了由衷的无奈，这肉没救了。好，现在是复活了，对面应该这两个裁决还没走。叫你再不走，一个大招直接开过来扔回去，哎，啊，可以扔回去啊，这样，哎，又被神乐拉了一下，啊，不过没关系，我们还是把卢比收掉了，补一波血去中路清波兵，这个小法师在偷我们的塔，啊，技能开起来，把这个李春城原地跳了一下，不小心按倒了，啊，这里有个小法师，那你这回应该死了吧，开起来，哎，有点烦，哎，真的好烦啊，技能开起来，跑一波跑一波，赶快回家补一波血，哎。刚刚没有大招，有大招他就死，我刚大招用来收卢比的残血了，刚现在看也不还好，我们这边并没有人死，哎，刚说没有人死，我们的尤朵拉又死了，没关系，这里神乐应该是非常残血一个状态，还没回家，我叫你再不回家再收个残血，还有一个大招直接开起来，砰，哎，这回你躲不掉了吧，你再秀啊，可以终于把这个神乐给终结了，我告诉你这波终结啊，对吧，吹响了我们翻盘的号角，我们7200的经济，虽然对面神乐好像8000-9000了，没关系，我们再打个钱都多，我们钱总归搬回来的，在这个神乐死亡期间，我想一下，出装备再出一件那个魔女斗篷一样的，再找一下那魔剑，哎，对，在这里女武神的庇护，啊，把这件装备塑造出来，我就不怕你们了，小法师神乐怕什么？这件魔抗装备做出来，你们的伤害在我眼里就不作数了，是吧？啊，对面这个狼人玩的不怎么样，不想出什么物理防御，这里有个小法师直接大招开起来砸，啊，那个小法师直接把小法师射down，还有个狼人接着坦啊，直接被我们围歼了啊，两个针头都是我的，很舒服。这边还有个卢比，我又不小心按推了一下这个人马，没关系，看这个卢比一技能开起来，我现在没有技能，等一波，他这个勾了一下一技能，二技能开起来，把他往回扔啊，他又反向跑了，勾了一波，哎，这个卢比真的有点烦，有大招开起来啊，逃出范围了，不过打的这个神乐基本不要大起来，开启二技能赶快跑。哎呀，很烦，真的是很烦，连个卢比都杀不死。主要他每放完技能就位移一段，然后就扔不了。刚刚好不容易扔到一次，扔的有点太远了，啊，然后他又反向跑了，我的错，我的错。回家补一波血再出来。好，这里有个落单的小矮子，二技能开起来，啊，大招再砸过去，然后再丢回来，啊，人马也赶过来了，啊，他晕了我一下，不过距离很近，没晕多久。你还想跑吗？不存在了啊！我们回一波血，感觉好像没什么事情发生，啊，我们接着打波兵啊！这个女武神的庇护出来了，这下你们的伤害在我眼里吧就微乎其微了。啊，我们再看一下最后一件，还是做绿刀吧。啊，绝望刀锋把我的伤害搞起来，对面好像没有肉，只有这个路比比较肉，别的都挺脆的。把攻击装出起来可以秒人，而且狼人杀掉这个尤朵拉。我们看一下，绕个后，奥技能开过来，啊，就有个残血，然后直接收掉大招，直接大过龙神乐，奥技能开一下，啊，不是神乐，大中的这个剑锋，不过没关系，追着先把这个剑锋杀，原地弹一下，把这个剑锋杀死，这里还有个神乐，先不管他，他逃走了，像这个卢比，我现在没有技能，只能追他普通攻击，现在奥技能开起来，把他再扔回来，再开启一技能接着弹，再一下把这个卢比收掉，我们还有个神乐，看能不能追上，我现在大招马上好了，直接开启大招把他撞起来，奥技能再敲起来，能不能把他扔回来？现在距离有点不够，现在够了，奥技能。哎，不过哎，他又跳了回去，这个伞真的是很烦，我可能追不上，人马一个闪现上去，啊，可以，啊，人马怎么突然大杀特杀了？可以可以可以，兄弟也是我错怪你了啊，啊，你还是挺厉害的啊，我们把这个中路兵清一下，然后回个家补个蓝，然后回去清这个主宰，啊，这个主宰已经推过来了，不过没有关系，还好是对面刚刚被我们打了一波，人差不多死光了，啊，他们也不能依靠这个主宰做什么事情。啊，这个人马已经率先一个人去打主宰了，我赶快开启二技能过去帮忙。啊，这个人马感觉已经快被主宰打死了，直接开启一技能，啊，感觉兵没了，往后撤一波开启二技能，啊，人马血是没了，我们蓝斯洛特来了，直接硬刚这个主宰，就没什么关系了，尤朵拉过来，我们很快就把这个主宰给杀掉。好，我们看一下中路有个小法师在这边，我们先不管他，我们先去收下野，他能把这波兵清掉，这个小法师可能就走了。这下路一个剑锋，一个卢比，很又抓住我们李顺成，可以，李顺成又死了，我们没关系，我们开启二技能过去，能不能爆个人？好，一个剑锋直接大招开起来，一技能一个惩戒，好，这个再一下再定，
哎，又是个小法师，又是哪里来的球，又被定住了，我很烦。赶快跑，赶快跑，还是回去补一波血，二技能开。啊，这小法师玩的还是不错的，总在关键时候把我们定住。哎，又死了，不会被一波了吧？他们还有这么多人，我们已经死了三个，还有个狼人。哎，这个狼人把衣服脱光了，诱惑我在那边钓鱼执法，还好我没有上当啊。其实是我的大招距离不够，如果够我就冲上去了，有可能就直接被他带到外面去啊。这里有个神乐，直接大招过去，二技能没有扔到，不过没关系，直接上去把这个神乐杀死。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队友还没有复活，往后迂回一波，不能让他们推我们塔。二技能过来，能不能再杀个剑锋，再一下把这个剑锋收掉。我也死了。不过我也给我们的队友争取时间，这个李任成把这个狼人给杀掉，不过上路塔也爆了。不过对面三个狼人、剑锋、神乐都死了，对面应该没什么能够推塔的人了。小法师应该回去了，这里还有个卢比啊，小法师没回去，他们接着打，看看我们经济，现在经济是比对面已经差不多追上了。这个蓝速特大了一下，那个李顺成好躲掉了，人马也复活了，这个卢比这回总该死了吧？再一下、两下、三下，啊，可以，还是把这个卢比给收掉了。好，我现在又复活了，赶快跑去战场。好，我们现在发现了一个落单狼人，赶快召集队友过去，开始加速大招冲过来啊！技能再扔回去，一技能开起来啊，直接把这个狼人给秒掉啊！那我们现在找一波事情，能不能五打四打一波？对面的卢比和神乐还没有发现危险，还在中路。我们看一下开启二技能加速，能不能再刷一个卢比啊？他控了我一下，没关系，现在等一波技能啊！这个人马又上去了，再一个人不知道在干几个人，没关系，我们再直接上来。二技能把他卢比扔回来，接着回去干这个卢比。这个人马现在还是非常英勇的，干几个人，我们直接大招开起来，二技能开起来，再扔一波，感觉没扔到啊，就扔到了一个什么东西，又被这个小法师定了一波。哎，这个兵线又推到高地了，赶快回家回去一波。二技能开起来，加个速回到安全的地方，然后回家。刚这波还行吧，陆续杀掉两个人，我们这边也没损失。好，我现在是把绿刀终于出来了，绝望刀锋，我现在伤害已经跟之前不是一个层次的了，因为我大招有那个眩晕效果嘛，可以完美触发这个绿刀被动。我们过去清一波兵，一技能开起来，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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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清兵还是非常快的，但是这个一技能不是 AOE 伤害，它是一个小导弹就打一个目标的，不过速度还是挺快的。我们把这波兵清掉，他们在打主宰，赶快过去开启二技能加速，跑啊！又是个落单狼人，大招直接开过去，穿墙逃不走的。二技能再扔回来，再一个惩戒，直接把这个狼人给收掉。好，我们看一下，这波又是个五打四。不是，我们人马死了，什么时候死的？啊，算了，不管他，我们推进上一波兵。这个神乐和卢比在追着我们尤朵拉上去，看看能不能保护一波。尤朵拉跑到了旁边，啊，追不上这个神乐没关系，我们就打这个卢比。这个卢比也没有非常肉，感觉一下子只有三分之一血了。哎，又一个大招，反哎。我们尤朵拉可以把这个神乐给秒掉了，好像啊，他伤害终于起来，终于来到尤朵拉强势期。神乐意不意外，惊不惊喜啊？就再把他扔回来，这回你总该死了吧？好，我知道啊，这个蓝斯打他好像真的不怎么痛嘛。啊，可以，还有一个二技能，终于把这个路给收掉了。啊，把这个兵清一下，打一下这个野，开启一技能，哒哒哒，把这个野好收掉，再回一波血。好，我们李顺成把这个高级塔也推掉了，看能不能直接一波。对面神乐还没复活啊，有个剑锋大招直接冲过去，把他扔回来，一技能开起来再点他。哎，他又一个盾，又一个位移把他跑掉了。哎呀，很烦很烦，我现在又是在我的这个技能盲区，不是技能盲区，英雄盲区了。我刚刚顺风的时候在高地面前我打的也不是很理想，现在是个逆风，虽然说也推到高地了。还有一个狼人，又是个狼人，大招开起来再扔回来，可以。哎，这个狼人真是我们这边的突破口啊。我们看一下，现在没蓝了啊，不过没关系，李胜点塔，我直接点想法是开大，不管直接点塔把这个塔打爆了啊。我们终于艰苦的拿下了这场翻盘胜利啊，很舒服，还是赢了。他们几次把我们打的只剩我一个人啊，苦苦支撑着，终于把他们团灭了。不过我觉得这个 MVP 啊，肯定是我了，对吧？果然是我。那么除了我这个 MVP 之外呢，对面的狼人也当之无愧啊。这个狼人好像站起来还可以嘛，5-7，被我抓了三次。我们尤朵拉1-10，啊，难为枫叶了，在这个高端级玩尤朵拉这种英雄。不过他那个一这个人头非常重要啊，把这个神乐给直接给秒掉了，哇，对面神乐16-5-12，好像是被我杀了三次，还有一次我不知道，最后一次是被尤朵拉给直接给秒掉了，这才导致了我们顺利的把塔给推掉了。好，那么大家看了我的两波视频，应该对这个英雄有一定的了解，知道他应该怎么抓人了。
你一定要在前期不停抓人，不停抓人，把这个局面给打开。就像我第一把顺风局所做的那样，见到人就是秒。但是呢，如果你前期啊很不幸没有把节奏带起来，就像我逆风局这把，一不小心被神乐给秀了，导致神乐起来了。但也不要气馁，总会有翻盘的机会。抓单，啊，我抓了三次的这个啊。最后一次应该是他从塔里出来，我抓了两次这个狼人的单，一次小法师的单，成功把这个局势给扳了回来。不过总体而言，这个英雄还是前期非常强势，如果后期对面非常小心，是很难找到机会的，所以一定要在前期打开局面，切记。好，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好，在这里要跟大家宣布一件事情，就是我创建了一个新浪微博，名字是废村头牌疑犯，并且把所有的英雄视频都在 B 站上面传了一遍，让这个在国内的朋友啊，不能翻墙也可以在网上看我的视频了。去看我的微博有福利相送哦。那么我们下期再见，拜拜。